托付车子啊，有人是托付你管理这个那个，有吗？你们有想到有人托付管理的，请举手，因为我们是需要大家常练习举右手、左手都可以。啊，有人托付你管理，因为如果你的生活中有人曾经托付你管理，这会让你锻炼我们下面要学习的这个真理。有人托付你管理，有人托你照顾他的狗，这也是托付，对不对？有人远行了，要把金鱼连金鱼缸一起托你照顾，这也是照顾。有的时候我还记得最有趣的是，那时候我个人住在台中的时候，有一个朋友，他托我哥哥去帮他看房子，啊，因为他们要出去远行，所以我哥跟我们第一次去帮人家看房子，我们好兴奋。所以我们说，我们从来没有帮人家看、帮人家照顾家，所以我们就跑到他家门口，结果发现一个锁，这个锁是左转跟右转的那种锁，不是钥匙的锁，就看到一个锁在那里，在那门上，这有什么吗？就是，然后就问到了号码，问到了。结果左开开右开，左开右开，开了两个小时都打不开，完全进不去，搞到最后我们放弃了，算了，既然门锁了，人也进不去，回家。然后呢，要我哥他后来再去问怎么开那个锁，那我留下最深的印象，居然这种锁左转右转的锁居然打不开，那时候是很新鲜的事情。结果我就没有这个经验帮人家看房子，后来还是有机会，啊，因为在这个台湾当中住的，有时候有些朋友他们外出叫人去看的房子，免得有小偷来偷。所以你有帮人家看过房子的，有没有帮人家照顾看了啊？看什么房子？ Okay. 有帮人家看过人家托管汽车，有没有帮人家看有一车停在家？哎，都是同一个人在举手。那在座人都没有人托管，那难怪我们都要看这个真理啊！哎，有没有人帮你托钱要你管？这有没有？啊，还是同一个人，这个很有忠心的、良善的人，要请他要讲一下。哇，你们都没有人敢拖钱给你们，啊，这个是笑话，对不对？对，对，这是有道理。把钱拖在银行，拖给人管更保险。没错，这就是我们今天看到的，耶稣跟第三个仆人讲，不要把钱埋在地。很有趣，这是中国人的一个文化，很多时候是装在一个窑罐里，埋在房子的某一个部位，这是一直到现在还有，结果埋到后来都不知道到哪里去了，就自己也忘了，就是下一辈的人要拆房子的时候，拆一拆要挖地基，哎，发现还有财宝藏在那里，如果是纸钞就烂掉了，如果是金银珠宝还有可能存留的下去，所以我们今天一起来看这个真理，就叫做忠心良善的经理，记住了，啊，好管家是1915年、1916年叫做管家，今天叫做经理。神要我们学习个真理，能不能做一个好的经理管理？啊，有一段时间 MBA 这个学位是最热门的，对不对？因为叫做企业管理，做一个企业管理的经理，因为大家要学习怎么做管理，你知道吗？在创世纪第一章，当神创造人的时候，神就赋予被造的人有这三方面的责任，其中有一个责任就是管理 management。 然后这三个责任，第一个责任要学会治理这个土地，第二个要管理所有的活物，所有会走动的，第三个是倍增，神要我们学会生养众多，就是你要会生、会养、会教，这是神给人所有三个最重要的使命。所以难怪到现代有一段时间 MBA 企业管理这么热，只是回归要学会管理的一个历程。我们今天一起要看的这段经文在马太福音，我们有机会一起来读。如果你有手机，你也可以打开你的手机。好，我们一起要看的这篇文在马太福音，忠心良善的好管家。这两个词，忠心跟良善，其实对我们来讲有点遥远。今天在很多的雇用的单位里面，我们想到的是说，第一个要有电力，有电力才可以遥控，
什么样是忠心良善的？从重担的经文我们会来看，耶稣用这个比喻在描述，当他再来之前，他要我们去面对的是什么？这是耶稣讲天国比喻的其中一个。我们翻到以后一起来读好吗？让我们有些参与。一二三集，天国又好比一个人要往外国去，就叫了仆人来，把他的家业交给他们，按着个人的才干给他们银子，一个给了5000，一个给了2000，一个给了1000，就往外国去了。那领5000的随即拿去做买卖，另外赚了5000；那领2000的也照样另赚了2000。但那领了1000的去掘开地，把主人的银子埋藏了。过了许久，那些仆人的主人回来了，和他们算账。对不起，按错键。按对键。那领5000银子的又带着那另外的5000来说，主啊，你交给我5000银子，请看我又赚了5000。主人说，好，你这又良善又忠心的仆人，你在不多的事上有忠心，我要把许多事派你管理，可以进来享受你主人的快乐。那领2000的也来说，主啊，你交给我2000银子，请看我又赚了2000。主人说，好，你这又良善又忠心的仆人，你在不多的事上有忠心，我要把许多事派你管理，可以进来享受你主人的快乐。那你1000的了也来说，主啊，我知道你是忍心的人，没有种的地方要收割，没有散的地方要聚敛，我就害怕，去把你的1000银子埋藏在地，请看你的原银子在这里。主人回答说，你这又饿又懒的仆人，你既知道我没有种的地方要收割，没有散的地方要聚敛，就当把我的银子放给兑换银钱的人，到来的时候可以连本带利收回，夺过他这1000来给那有10000的，因为凡有的还要交给他，交给他有余，没有的连他所有的也要夺过来，把这无用的仆人丢在外面黑暗里，在那里必要哀哭切齿。所以在这里我们读了这段经文，其实这经文的比喻非常简单，描述耶稣说有这3个仆人，按着才干，主认识我们，神知道我们，神造我们，神给我们每一个人，在座每一个人其实人生的故事遭遇都不一样，我们每一个人都有神给你的那一份。在这里讲到天国，神给天国里面的这个人才所有的才干跟我们想的有一些不同。我们一般想到的才干指的是说你有没有赚钱的本领， OK， 你有没有职业的技能，还有你有没有一些的天赋，这是一般我们想到的才干，没有错。但是在天国的比喻里面，这所讲到的才干是包括了，因为你认识了神，神给你生命有一些的特质会慢慢的 发展出来，这样的发展的出来，你可能有一个怜悯的心，你有一个关怀，你有一个梦想，你有一个实际要去实行执行出来的，这个不是你生下来就拥有的，而是当你认识神以后，神给予你的一个能力。在圣经中我们称为，可以称为是恩赐，也包括有恩膏，指的是神给予你的一个礼物，当你认识他以后，神给予你的一个礼物。我们可以称为很多时候这个彰显出来是什么，有时候写作诗歌创作的这个能力，当认识神以后，神给予你一个创作的能力，这是天国才干中的一部分。这个创作能力包括可能是写作，可能帮助是设计，可能帮助是这个管理，包括是你可能会去制作一些前所没有，神可能会给你一些新的创意，但你可以去运用它在天国的才干里面。那第一个我们提到说，神是按着个人的才干给，
神认识你，所以有给你有五千，有给你两千，有给你一千的，这是有一个数量。从当时这五千、两千跟一千这个数量的折合，都不是这些的经理或者当时成为仆人，他们一辈子都赚不到这样的钱。所以他用这个比喻，最重要的意思是说，当神给你的才干、给你的能力，绝对不是你自己用一生之久的能力能够去赚得的这样的一个才干。所以当时这五千，换句话说，这个当事者他可能要活十次、二十次，他才有可能赚到五千，当时五千两两的银子，或者五袋金子。那神给予你，是远远超过你自己所赚取的能力，这代表是什么？因为神看到你我有一个永恒的价值跟永恒的生命，在永恒的价值、永恒的生命里面，神所要给予你的，不是你现在你自己能赚取到的，但是那个能力是超过你今生能够活出来赚取的能力。我不知道大家听得明白啊？所以用一个很实际的来讲，你可能就你个人的需要来说，你只需要住一户房子，但是神现在赋予你有五栋房子，这五栋房子是远远超过你一生之久所需要住的，讲明白吗？所以神会问你说，我给你这五栋房子，你只需要住一栋，那你这五栋房子你会怎么来管？所以这样你马上就明白，远远超过你个人需要的，神赋予你，你怎么去管理它？那我再跟你说，很多人神给你的那个职业，如果你说如果有分身的话，其实我可以分到四个人，他们都有职业做，但是单单给了我这一个人，所以我说这个神如果给你这样的一个机会，给你这样一个能力去创作和拥有，就是你一个人创作的能力可以超过五个人所有创作的能力，那这一份是神给予你的，你这样能明白吗？在天国里面 OK， 我再说了，我们当中有很多会做菜做饭的 OK， 有些人做菜做饭的能力就是你进厨房随便做一下，可能我一辈子都做不到你那样的一个水准，我一辈子都做不到你那样的高品质的食物，但是你进去三十分钟，嘿，就出来了。你所有的这样的一个能力，神赋予给你的，是远远超过别人的，可能一辈子都达不到。那这是神给予你的。我再说了，可能在你的生命当中，你会发现，哎呦，我没有认识神以前，好像就有这样。实际上，神已经赋予你。在你认识他后，神会叫你明白认识到，这给你是远远超过你自己能够去用它、享用它。那这是神托付给你的，这叫做按的个人的才干给神给予你。现在回想一下，在你生活的当中，的确有很多不同的人。每个人都有不同的反应。第一个，神按照我们个人的才干给；第二个，神让我们个人可以有自己的选择跟回应。我们刚刚看到这个故事里面讲，那五千跟两千，他们立刻拿了去做买卖，立刻拿去做买卖，立刻就用了神给他们的。今天你所拥有的，你会不会用它？而且是正在用它，这个是神所要你我今天去想，你所拥有的是不是正在用它，这是关键。那一千的呢？一千的会想到说，既然这一千是托给我的，我干嘛要去那么用心，我把它埋起来。所以
所以你后来看到他怎么回答主，你发现他的内心的思想跟他的行为所表达的，或许这可能成为某一种选项。这是可能我们有些新人的感觉，叫做多做多错，少做少错，不做不错。可能我们遇到了一些情形，我们开始走向这样的一个情形。但是神再次给你我有机会，神给你的，他有一天会希望你能够合一的去用它，带来了那样的一个收成。神给你的，神并没有给别人，你怎么样去用它，在于你的回应和反应。我们看一下，进入第三个部分，就是神会按个人的内心和行为来称赞与奖赏。我们在公司，我们在学校，我们在家里，我们在关系里面，不可避免的，不会少的，都是在我们内心的动机、想法、计划，还有实际行出来的行为，这两个都不会避免，不可能只有一个，然后没有另外一个。那在这里，主他来的时候，神来的时候，或这个主人，他是会按着个人的内心跟行为给予称赞，还有给予奖赏。请问一下，回想一下啊，你听到别人称赞你，是称赞你的行为多，还是称赞你内心的多？我认为大部分人都是看到别人的行为，就是说，哇，谢谢你啊，你帮了我一下，谢谢你刚帮我停车，谢谢你帮我打扫了一下，谢谢你帮我带了这个东西，对不对？因为这都是行为，对不对？对，但是你也会提到，你知道吗？随着各方面的经验成长，你会说，哦，谢谢你，你想到我，哇，你很有很细心，哦，这是要聊到心的，哎呦，想到你很关心我，替我想到这个，哦，谢谢你的问候，因为这讲到心，内心。所以这个主人或者神要向我们称赞，他会有两方面，他要看你的内心的动机，你的内心的想法，还有你内心的出发点是什么，他会称赞这个。所以说中心所称赞的是内心，然后他的行为表达出来，神给他奖赏。所以不要忘记，神一定是看我们的内心跟行为双方面的，他不单单是你嘴巴所说的话，他也看你的行为，他也看你内心。所以我们看到这个奖赏很有趣的，我们回到前面看一下经文奖赏。